希拉里·克林顿因患肺炎病倒一个星期之后，星期四第一次重返竞选活动。这位民主党总统候选人对响北卡罗来纳州格林斯伯勒的支持者说，他回来的感觉是非常之好。希拉里·克林顿承认他曾经试图是挺过病痛，但是当他意识到挺不过去的时候，只好在留在屋企里面休息。克林顿表示，他不善于放松自己，即使是在正常的情况底下，现时离开选举日是只有两个月，留在屋企里面是他最不想做的事情。但是克林顿说，他认为自己很幸运，因为如果他生病的话，他休息得到，但是成千上百万的美国人一旦是生病，没有人可以顶替他们。他们失去了薪水，就有可能导致他们失去了房屋，或者面临着其他的灾难。克林顿仲话，佢竞选总统就系为咗使到呢啲细路仔以及佢哋嘅家庭能够过上更好嘅生活。希拉里·克林顿表示，每一个小朋友，无论佢系边一个，长得系乜嘢嘅样子，或者系爱咩人，都系现时以及未来美国梦想嘅一部分，令到呢个成为佢嘅信息，成为佢嘅使命。而之后，克林顿响位于华盛顿嘅美国国会拉丁美洲裔党团研究所发表讲话，佢承诺将会响就任总统嘅第100日之内，向国会递交全面移民改革方案。佢话佢嘅计划包括使到好多嘅无证移民获得公民身份嘅途径。而此外，在星期四播出的由奥兹医生主持的一个电视节目上，共和党人川普递给奥兹医生一封他医生出具的证明信。上个星期他进行身体检查之后，医生证明他身体健康。川普的竞选团队说，他们很高兴地公布显示川普身体健康所有的测试结果。川普是有能力不间断地忍受繁重前所未有的总统竞选所带来的艰苦，而更加重要的就是承担要求极高的总统工作。而据知，川普是很喜欢吃快餐，他向奥兹医生承认他在服用治疗高胆固醇的药物。他告诉奥兹医生，他和很多的其他美国人一样是希望减肥。川普身高1.9米，体重107公斤，按照医学标准已经是超重，但是川普提出克林顿是没有干劲以及体力出任总统。克林顿对于川普在日间电视节目上公布他的健康状况的做法是进行讽刺。克林顿声称川普是一个爱出风头的人，如果70岁的川普赢得11月8号的大选，川普将会成为年纪最大的美国总统。同一样，希拉里将会是年纪第二大的总统，他在10月26号是年满69岁。纽约时报以及哥伦比亚广播公司新的民意调查显示，克林顿以46-44领先于川普。民调称，如果将另外两位候选人考虑在内，他们则是以42%的支持率持平，而另外两位候选人是自由党的约翰逊以及绿党的斯坦。